Sammy 呢晚就请咗曾经合作拍戏嘅男神黄子华做嘉宾。子华一出场即刻引起全场轰动，宣布封麦嘅子华唔单止为 Sammy 出山破例讲栋笃笑，仲大开金口清唱 Sammy 同安仔嘅定情歌添。若爱上你，怎么躲？梦里迷人是我，如我每天总偷偷摸你，定系想你噶？想想想乜偷偷想？一光明正大之想，你都唔知道我想啦、啊。系咯，冇错，冇错，呢个冇冇意思啊！呢、這个歌词，但系最深的佢兜翻嘅，我偷偷的想你，这应否算是傻？在这扮熟，许志安是很熟扮不熟，我刚才唱这首情歌来嘛，是不是对唱嘛，跟越唱就越埋的啦，当时许志安上台不是的，由头到尾站在这里。鬼马的子华还趁机向 Sammy 和安仔吹生逼，并全场拍烂手掌的。你太瘦啦，咁样点生 B B 啊？啊，仲得噶？唔系，你今日攰啲，但攰完休息一阵，会唔会有啲力？大家倾下，真系生个仔，我连你个仔嘅名字都帮你谂埋，你个仔就一于叫做胜不许败。